各位听友好，明镜集团国史出版社最近出版了一套电子书《酸刺林山西平朔农民口述史》，共7卷，130多万字，记载了中国北方黄土高原农民的访谈。在中共即将迎来见证70周年的日子，这套书的出版为人们真切地了解那个年代中国农民的生存状态，提供了生动详实的第一手史料。今天我们请参与这套书编辑全过程的高发林先生来给大家做一介绍。高总编您好。您好。高总编，《酸刺林山西平朔农民口述史》这套书是谁写的？主要内容是什么？《酸刺林》这套书是中国大陆的独立社会调查工作者周浙平访问记录的。书名中的平朔是山西省北部的平鲁县和朔县一带，这两个县在抗日战争期间都属于中共控制的晋绥根据地，1938年就建立了中共的县级政权。日本投降后，这两个县就完全在中共管辖下。中共的土地改革、杀地主、斗富农，就是由晋绥地区开始。周浙平先生呢，在这一带跋涉奔波，访问了400多位农民和基层干部，筛选写到书里的是363位。这套书的主要内容就是由这些农民来讲述1945年到1984年，他们自己和家庭在无产阶级专政制度下近40年的生活经历，展示农民在中共治下遭遇了什么，得到了什么。周浙平是怎样一个人呢？周浙平先生呢，是1948年出生的，现在刚过古稀之年。他母亲也是平鲁人，16岁参加了抗日妇女救国会。周浙平出生在朔县，后来随父母去了北京，进了北京农业技术学校，没读多久就开始了文革。知识青年都要上山下乡，他办理投亲靠友来到朔县，和村里人一起干农活，还参加过修公路。他前后在这个地区待了10年，在县市中央各级报社工作，中间还干了几年广播新闻。1988年，他就辞去了公职，成了一个民间社会文化考察工作者。周浙平为什么要推出这样一套农民口述呢？周浙平在插队时亲眼看到了农村，和学校老师讲的、报上写的完全是两回事儿，就萌生了念头，想把村里人的真实境况写出来。后来他去过10几个省的农村，有所谓先进的、有名的典型村，也有贫困地区、边疆地带。看得越多，反映农民真实命运的念头就越强烈，只是苦于没有机会和找到合适的方式。直到2008年，他在早年插队的村里拍照片，尝试用人类学影像的方式把村里人的生活记录下来。他访问那些老人，请他们回忆当时的情景，发现这是个好办法。用周志平的话说呢，我等了40年，机会终于出现了。2009年，他开始《酸刺林》的访谈，到2017年结束，加上整理录音，整整投入了10年时光。每年背上录音机、电脑、照相机去平朔1到2次，最多3次，完成了多部农民口述史，有影像中的文革农村、无花果、难民纸、周浙平文献摄影集。周浙平是怎样进行调查采访的呢？作者告诉我们，选择了自己熟悉的平朔地区之后，第二步就是在历史事件发生地寻找与历史事件时间吻合的人。他开始访问时，离开展土改的40年代后期已经有60年以上了，要找的访问对象至少是70岁以上。他对受访者有个要求，请谈自己和家庭的经历。周志平认为，口述史的意义之一就是抢救口述人的记忆。本书的受访者截止到去年已经有几10位离世了，但他们的回忆留下了。他们的回忆留下了，重要意义在哪儿呢？周浙平先生怎么看？周浙平说，
人人都可以成为口述史的叙述者，让千千万万普通人入史，成为历史的主角。这样的历史叙述可以达到避开那些政府编的教科书啊，历史光是记录精英事迹啊等等局限。他举了一个例子，访问一位老人，是当年关押地主站岗的民兵，民兵要归到正规部队时他跑了。访问是在这家人的窑洞炕上进行的，下面站了一群年轻人看热闹。老汉说出他的经历后，第一个感到意外的是他儿子，他无论如何也无法想象和他生活几十年的老爸还有那么一段经历。其他人就更是惊讶了，纷纷插嘴说这老汉还当过八路呢，要是不跑现在也是大官了。如果人们都把自己活生生的经历留下来传下去，那还会轻易接受教科书的编造和说教吗？你们认为从书中这些农民的经历说明了什么问题呢？还是用周作平的话来说吧，这些农民的经历告诉我们一个可悲的事实，中共执政七十年，改革开放以后姑且不谈，到八十年代初的前几十年农村政策，一句话就是一层进一层，一步紧一步地剥夺农民的自由。从本书的第一卷到第七卷，土改、统购统销、合作化、大明大放、反右、大跃进、四清、文革、学大寨，这一系列历史事件剥夺了农民获取食物的自由、生产劳动的自由、旅行迁徙的自由、生儿育女的自由，更不用说剥夺了他们言论的自由、娱乐的自由，甚至剥夺了他们出门讨饭的自由。农民的处境与奴隶、犯人相差无几。他强调，我的判断就是建立在每个故事的细节上，读者可以从本书记录的故事中得到验证，这套书就是一部现代农民苦难史。最后一个问题，酸刺林这个书名作者有什么深意吗？酸刺是山西北部山上到处都长的一种灌木，果实很小，最大也超不过豌豆，吃起来是酸的，不管天旱天冷年年长，过去农民就年年刨，枝上长满了刺，很不好刨，刨它主要是晒根了生火。作者感到黄土高原上的农民就像这酸刺，虽然很卑微，但是很坚韧，环境再恶劣也顽强生存，生生不息的延续，它也给人们带来好处。好的，那就谢谢高总编。谢谢您。各位听友，本次明镜书刊节目就介绍到这里。以上节目由索菲主持，维克多的技术制作。下个礼拜天的明镜书刊节目，我们再会。